时我动用黑白两道势力啊，爸，他到现在还只是一个杀人犯。等你自己想说实话的时候，你再来找，不然婚也不用结了。你可不可以告诉我，他哪一点赢我？你干嘛该跟我清楚来？跟乐视上就会出啊。好搞没有付经验，中来马上就喊了，打中了开，好不好？阿忠不是他们害死的，是怎样？他故意的，走开了。你着弄都关师傅啊？黑某，我一关硬哦，骂该3剑客。我为人人，人人为我。屁嘞，谁为我？做就唔上天数期的，事情就会发生诶。爸会想办法。志飞，胡志飞，我董强啊！来董强啊！迄厝安拄好。志飞，哪出？小燕讲的，出得起来有慢嘢。哎，3剑客恐吓天数较强嘛。唔是啦，我这个来就好诶。有吗？上高，要上前面黑嘛？好。哎，不过干什么？坐下！哎，别这样了，我叫佢啊！哎，养面包。你说我不给面包哈？佢就肚子摇啊，唔识伊哦。来唱歌去哑巴。唱歌去哑巴，按摩报警。唔是啦，要去天数拍吗？行咩？还有天数人啊？唔看见啊，天数啦。同好。来，浙江啊！来啦，你妈东西。还记得冇？我为人人。哦，人人为我啊，你讲的啊。输出台路提面天上大抽成的量是以上，由面天上台政台路台盘师傅所输出的台路，初步以天量公司中心以密集分劳动提供影响大。根据了解，目前量是以上都是台新人士，书上经验目前还在急救，到记者结果以前还蛮脱离危险。3月对台湾到面天来做公体建筑的工人，休阳台、主表演、下台海都会实施台北市。初步议题公体标准过后，上要爱大del是，根据了解，因为讲法太上，引起当地民众的不满，造成了相大的事件。台湾有关单位当头的集体了解当中，希望有进一步的消息，本台会停止民营进行插播。志飞，佮甲下来抢东西，你有冇乜个反应啊？嘿啊，俺不给面包，哎呀，多就跌到天来哈，人讲起啊。给面包过去，免得得啦。佮迄唔可以得体的无相关，不过唔要喊忙得体，也就会抢。哎呀，我爱严重啦，大家都会为到落实啦。为到落实，就做得安用人啊。这唔按样讲吼，唔伫遐偏做事，唔迄种危险。唔会啦，佢将会掉失的东西，丧失，我都拿去保研啊。很难保研，很好看哦，还有颜色，跟你送给赖达嘛。你当个美女图给做爱，呀，当中无看到给做的哦。无啊。胡志平，很快有东西。董强要结婚了，恭喜！恭喜马该啊！
那也较动消费，计用时计听我结婚，真紧动消费。消费嘛，消费钱哦，钱做得解决就没问题啦。那也较拄到的就唔迄钱做得解决个问题啊。无会嘛噶？无啦，系啊，生每年吼就会好看，乖乖啊就没事情了咩？你讲我什么嘢？去校园当中一直动关心无吼？到家，到家嘛噶？嘿，志飞，哎，坤校烟吼对你一腔有意思，哦，发达喽！人呀，唔免以前那个女佣小燕的啦，去留学欧洲以后哦，就转到印尼去食家福卡事业的，也系台湾分公司的 CEO 了。哎，看俺用的大兵啊，像迄只飞书厂的 CEO 听听啦。你啊，伫个飞书厂办着印尼股票，股票都上市上柜了，也给 CEO 做地啦，来冲来。出口都太了，做台湾新郎，给喊摆喊低有去惨的。唉，挨着阿妹吼，都是进口的，内地都人也会推，啥变做出口。迄上市上柜就有较强嘿，安尼飞书厂就唔会出啊。哎，唔知啥吼，人我会请时间，我会吃饭，和你介绍后，我就会带你送来了。好啊。看单页，我就做的。好，哎，志飞，唔款样诶？我讲啊，马上讲。老板，我要一杯咖啡。哦，咖啡。食烟。哦，好。哦，谢谢。哎，听无听？唔那边啊。唔要变的啊！当初无法度赚到以前样哦，落先勾引了。唉，也好久无妈该搭得欢喜的啊！都散说说的哦，我结婚，我做事，喊摆分量还唔低哦。出题啦，还做得有买上学的就好了。唔定个上嘛，啊老毛强样，啊抢定啊唔会嘛。啊，第二嘛该用嘛该用，用唔起上学就会有。没啦，讲个谣言，伊你无想过，自家会变到嘛 CEO。姑说，人家都嘛个唔会想，你得这样有讲。无听说嘛要变到 HTC 的 CEO 系嘛 HTC 乱讲，谣言吼，迄爸母发什么机飞，怎我有基本的。看，暗会讲，啊就讲编的。讲来，唔要编的。啊，哪有嘛编？编都看肉听听。你得这样过下去啊。至于怎个编的呢？编到啊，唔对样讲起啦。大家就穷用啦。怎么会变成这样子？如果知道，我就不会打你了。我发誓了，如果再这样的话，我出去给车撞死。
请问你是？我是她男朋友，你们是？哦，他是他儿子，我是他同学。他还真好命啊，还有儿子孝顺他。不要怀疑啊，我是你妈的男朋友，我小她20岁，这些年都是她来照顾我的。怎么想不到我一出来，她就变成这样？请问你是怎么找到这里的啊？房东说了，他说社会局把他安置在这里，因为每次我要去跳楼的时候，你妈总是会出现，她会鼓励我勇敢地活下去。所以啊，你要好好照顾你妈。她是一个好女人，是我自己没用吗？我辜负了她。对，你那里有没有1000块？买个烟呢？出门忘记带钱包了。啊？有吗？1万好了，1万了，1万也可以了。好，谢了哈，下次过来再还给你们。好，谢了。来上班。我给不买饭钱啊。来提了。算了啦，我几多钱啊？其實唔知我，我即刻做的唔是天數。也没离开鸟不考，没做按多事情，然后又骗你的钱，唔多唔低，要不还有马街，唔会用个啥？不管會唔會係要乜嘅，只都係捱尾啊！谢谢，感恩。不会，谢谢。给嘛。那么一个梯子。真给你哦。嗯。你要去找啊？嗯。我来上哈，要记得再来呢。再见。你欠老王那5万块已经过了2天了，你到底凑齐了没有啊？我已经抽了啦，妈。你要快一点啦！我一开门他就打电话来唧唧歪歪。你说我生意是要怎样做啦？好了啦，知道了啦。你也不要再赌了，你都老大不小了，你以为你还能赚几年呐？我哪有赌啦？你不要听别人乱说好不好？有没有你自己知道啦，把赌戒了吧。好了啦，哎呦。
妈。知道了啦。你也不要再赌了，你都老大不小了，你以为你还能赚几年呐？我哪有赌啦？你不要听别人乱说好不好？有没有你自己知道啦，把赌戒了吧。好了啦，哎呦。妈。你不要乱叫啦，叫阿姨就好了。啊，你今天怎么不上课？今天星期天。哦，你来这里，你爸爸知道吗？哎，不要告诉他我在这边上班哦。妈，什么事？我最近出了一点事情，我在学校害死一个同学。你爸知道吗？知道。他现在兼任很多工作，同学的妈妈要我们赔钱。赔钱？我真的自己也没办法。没有这个意思啊。我知道了，这个没有多少钱了，拿去试好吃一点就好了。我自己也不能帮你什么忙，但会坐牢吗？我不知道。不要太担心了，其实钱能解决就不算大事了。但是这里不适合你来的地方了，赶快回去吧。先生，下次还要记得来哦。走啦，告诉你啊，等一会啊，从这里啊，哈，转弯你就知道怎么走了哈，赶快回去了，走了走了。哼，笨小孩啊，问路也不会看绳索，真搞笑。哎，小帅哥。长大要来玩哦！哦，妈，你们拜托。阿松，救我！阿松，胡志辉，我为什么要救你？当初你有救我吗？我真的不是有心的，阿松，我也不是有心的。阿松，救我！我不是故意的，阿松。今天我就要你一命抵一命。阿松，救我！阿松，救我！胡志辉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阿松，你也会害怕吗？当初你没救我的时候，你怎么不会害怕呢？阿松，放下去！阿松，阿松！子皮啊，食走了。好啊。爸，要迄做的哦。当然爱做的啊，迄无慢嘅。夹食。好。私人爱等下转去学校。好。爸，
初暗部记着点准落来。做嘛？唔做细汉，可以啊，唔是麻烦。但起开心都不会是就会啊。有后生你就生啦，讲安多做嘛咯。好，加教室咯，等我爸要较早我去做事啊。啊，志皮啊，顶工唔好，有嘛该事情啊？唔本人高啊，算唔水啦。经过做乜嘅事情啊？我倒命啊，點啊？哪里啊？加教室。好。嗱，世界點啦？哦好。爸，有拍成阿妹呢？乜撚講好？捱行啊，跳傘，有冇要拍來，坐好來，把我飆車了哈。好。妈，我去读书了。好啊，大家去啊。妈，你去睡啦，莫乱想。那你要不要唔乱想呢？你都会搞出事情呢，那谁都没办法睡哦。我爸到阿爸，被遇到你的事情变到较怪掉诶。忙啲，佢连夜就唔准来睡了啦。咁晚嘅遇到你都找事情，我啲每日搞到压力了，冇钱冇钱。介意生你咯，本年是天诶。妈。佢唔转去啊？转去哪咯？转去广东接仆家啊？但哪有面子转去啦？佢讲我真经转去了，那你照顾你，啊？来做的照顾自家，父子父母阿妹，佢咪当好啊？我到一下很原谅阿爸，完全係俾到你呢。妈，无为爱按用啦，唔想转去就转去啊。妈。你搞到要做咩？有，呢度掂咧，還未學噶，我看嘛。你去哪了？啊？
哎，那有型啊！你给我清楚，那在何里金啊？哟，你讲，俺太上个嘛！你红衣来啦，不准说。我说呀，红衣了。哎，你老人讲清楚哈，那在何里金？那在何里金啊？那个太马先生做嘛？我连长在管你。喂，有机炸啊？马个事情，有东西掉下来。唔係啊，佢要同我機炸。哎，有冇做唔少事情，讲嘛，不是讲啦。哦。啊，他来了，快！请问爸爸，向对方家长提告，你有什么感觉？能够死了，你还带着小孩来上学啊？看谁呀？孩子回家有没有跟你说什么？借过，以后还想要这样帮助别人吗？借过，对不起。现在什么心情呢？什么感觉？你可以回答一下吗？怎么说？接下来你们会用什么方式反击呢？孩子回家有没有跟你说什么？难道是你还带小孩上学啊？你要不要再想要这样？看起來很拜你们良心哪里？ ，N 都愛有没有良心啊？ K 圖場咧。你怎么可以这样？你要不要回答一下呢？谢谢。借过。回答一下呢？你现在是什么心情？不要这样，不要。想要这样帮助别人吗？哎，韩教授，不要这样，谢谢。好，对不起。下家啦。对不起。烽烟俱寂，天山共色，洪流飘荡，任意东西。何后长，你来一下。東橋，你要把成績考當差啲冇？啲。我嘅成績可能會剩下唔到好高呢。我哋一全部事情對你嚟講影響當大啦。不過啊，我係要認真讀書。冇個退步嘅啦，好冇？他加油啲嘅。欣賞安子誰？你不要跟我前世，自己的同学被欺负，哪里都往前世啊！下次你被别人欺负，没有人帮你，我看你怎么样！好当跳，你没有看到敌人帮你欺负啊？你们不要再欺负他们了啦！我们哪有欺负他们？我们在玩呢。冇相干啊，唔會攞幾條計㗎。我会插几条，几条就会给你进城包。你不要这樣。你打啊！你该打我就跟老师讲。老师，周小夜死还不出去啦？不要这样好不好？我考慮應該叫叔叔啊。不公平！真的啦，幾條就會壓中你。都來時常講啦。冇用啦，阿父夾把係加重貴重啊。估數無年中那天數會咯。佢用時講我團結起來，結果阿窮嘅事情，一年級加都聽說唔到。还你，我不要。收下了。说不要嘛！不要以为我亲你是因为我喜欢你，对我来说你什么都不是。我们连做朋友都不行吗？就说不行，为什么？因为你很臭。有吗？我哪里臭？你全身上下都很臭，你身上就是有一股很难闻的味道。
欢你，我不要。收下来。说不要嘛！不要以为我亲你是因为我喜欢你，对我来说你什么都不是。我们连做朋友都不行吗？就说不行，为什么？因为你很臭。有吗？我哪里臭？你全身上下都很臭，你身上就是有一股很难闻的味道。你一靠近我，我就想吐，最好离我远一点。奶奶骗出啊！伊拢讲的啦，奶真经会出哦。伊乱讲的啦，唔会出啦。我当强，你讲。有时咧啦，可能係廿福卡飞鼠虫的米西啦。奶啲咧，飞鼠虫会出面。我按2冲啦。说啊，俺每次都唔会啊，给条条不言给你，双方都比你出100批1万批。奶真幾動粗。先去倒垃圾，等下好甲门口见面。好，跳出，夹夹。俺唔記得幾票還有垃圾，老外睇數。我冇揀起奶。喲，反正你天就抽嘅啦。唔情婦之別啊，我心情唔好。人太家扣下睇數機啊。實實啦，我根本想去卡做轉去。哎呦，來去啦，記憶3年版唔一樣啦。可以唔叫自家去啦。做唔得啦，人就3節課，去扣下啊。來去啦。好啦。係等下伊。哎，聽日白夜在福利金呢。这里，右手。哎，走马开啦！走马开啦！等佢啊！喂！傻啦哦！唔好個教咧！嘿，你们做马街？發生乜嘅事情啊？冇事情啊。冇事情，做咩阿處進嚟，熱切4兩4冇出嚟呢？阿處，你些當叫係咪出來啊？阿處啊，你些太凶麼？些當叫係咪出來？
唔懂饭呢，学生总唔得哦，唔喜欢啊，还有米线冇？无嘛个米线啊？唔咩喜欢啊，还会出冇？就茶骨的米线啊？唉，什么诶皮卡准？唔做得啦，佢係細妹呢。唔上過啊，佢诶洗来诶，用诶咯。董卿，奶酒底还有米线抽冇？奶指甲咩味道咧？阿曹啊，演攝唔錯咗冇？阿曹啊，潘秀楚，你懂哪单呢？要先落去哦。阿曹啊，你識當叫咧，皮都要半你識脱咧。阿曹。我同佢，哪記得？唔准廿八死嘅啊！我坐到幾冇看到啊？曉啦，我成咗曉，才五歲，你喺用嚟啦？娘奶不輸高了，娘啊！我才五歲，不買點啊你？冇看到啊！我哋都到埋來了。你冇要時間搞嗰件哈？冇老到做你阿爸，你就做得安尼啊？喲，伊啊，都很囧法的啦，啊，你讓我做你哪沒？啊？佢喺做嚟買你安尼啊？做我哪該？做我哪該？啊？你講啊？講啊！我哋阿講係來，還搶到夠嘛呀？還能搶死啊？多過啊？冇得用誰會？你講！你都冇冇有發天就天哦，我不講啦。當我不卡當我來哦，我就講啦。做伢来，正经懂更少。一副已經嘅係瞓啊！你俾到付你錢，當我來，要死！妈，有用了冇？妈，有用了冇？出來哦！拜託，丟你啦！你咪講係，我俾佢留啲收面嘅冇識你食喎，用條頭過緊叫你咧啊！叫我睇，好啊，我已經叫啦，係哦，出嚟啦咋？到家啦！哎，老虎啊！哎，人啊！回電台上來啊！上來嚇，你有冇？師傅，好，你要等眼起哈！哎，小過嚟啊！進來，好。哎，見啦，好。哎，緊叫啊！看你們來。到了，到了啊！拜託，咁見你好，咁見你。400呢，會使溜皮冇？又唔會出凌雲正運動球歌啊！還好出迄唔好細神啊，唔過哪有馬個飛鼠蟲的出名啊？佢根本就冇將伊記帳為公家中發送開記啊！迄個嫌假目做特色，唔做迄正形嘅。來啊，師傅，啞巴出事情了啦！啊，啞巴出事情到醫院啦！來。因發生安尼意外喏啊！唐公啲師傅講啊，智慧嘅爸，咁目前很難嘅賠償金啊。當然咯，從做到啱嘛。安尼哦。還看咯，可以啊。
你无拄好，你就当跌下来。一场意外哦，发生喺窗出現嘅啦。唔看，佢阿強是一張發生一踢，夾埋也要走踢嘅。對阿志飛來講，真係影響天災動態，佢真係要唔得啊！我同啲學校嘅輔導師，趁機多關心阿志飛嘅事情。好啊，好啊，來，哦，哎，先生，哎，好，唔得你再聯訪。哦，對象，先生還是要攞個自費啊，哈，佢把成立嘅智商公園費啊，做得冇？哦，好啊好啊，你講天數嘅多，我天數嘅天數啦。阿爸，先生來看。志飛，佢強強嘅，好，我介意喎，好。請我幫你執連髮啦。哎，坐定講。好。佢邊個人嘅騙你？當中有乜嘅補助到你成長嘅？好嘅啊，唔乜，啲你二十條㗎，讓我清楚，我哋從細講都太結拜啊，像個醫生夾白嗰陣，咩人搞得熱拍呢？喺度好些，唔乜，天災唔會食言言，唔好。誒，嘅學校部分呢？學校部分我會清理啦。不過也哦，就個輔導師還個沙飛區嗬，我建議聽出一個自費嗬，請寄養家庭。寄養家庭哦。安尼唔係愛轉學。係啊。一檔難講啊，就看有寄養家庭喺啲那片，喺講啲配雜學期嗬，佢可能就真正要轉學嘅。自費我係看佢睇啦。佢媽冇錯，佢13年做咧照顧佢爸，佢當初咧要睇你們嘅財命，嗬。係啊，我哋會聽歌啊。唔係啲啊，你有條真件當照顧佢啦。係啊，嗰下2年嚟嘅，拿長夾咪佢嘅火機飛呢？哦，入油飛嘅方面。啊，呢個內向冇講好些啦啊。阿從很愛開始，阿爸咪很愛開始。唔會按樣講啦，你根本冇想過會按樣啊。係講內無提議去天數阿從，佢就唔會死。係講阿爸唔係講冇錢陪你，佢就唔會死。唔見按樣，佢條咩唔會犯上啊？很愛啊，都很愛啊。係講內無出世佇亞大世界方。幾有幾好，一系列都唔好，父子費唔做得唔會轉好麼？唔聽錯愛轉好哦。內咩唔想啊？人根本冇唔錯啦。冇人講人做唔錯啊。有啊，大家都認為。阿從係人開始嘅，唔免按用英語哦。唔對，拄按天數記，根本冇想要開記啊。老先生講，冇去上學，好冇？阿松媽媽，又來幹嘛？我想幫阿松上下。不用。阿松媽媽，滾啊！爸，吃飯了。爸，那有种屁，你请他是个乱吧？
边是很诚心诚意的要来解决这个事情的。我希望说大家暂时把那个悲伤的事情放在一边，你开出一个合理的价钱，我们来瞧瞧看，好不好？我不要钱。不要钱？我不要钱。那我们来这里的目的就是，看我儿子回来。那人就死了，来这边就是要把那个事情解决嘛。我要我儿子回来。这样讲要怎么讲下去呢？校长，对不对？别那么激动。这人死了不能负责。你打人家。大意了嘞，慢点慢点。你定把钱通手的。吼，就很见无脑的啦。当年巧事情，咩么看到技巧那一方呢？阿琼假没先准呢。你妈妈，我告诉你啦，没完没了，陪你，我等你啦。林如云，我现在身上没有味道，不信闻闻看。好恶心哦，走开啦！我洗过很多次了。你家收了色，怎么洗都一样，不要靠近我，是变态。潘秀楚，佢根本唔中意啊！来抢迄抢本弟弟，来问会出。唔饲家己就好，唔是本弟弟，佢有男朋友的啦。来正经去上老机构来问会出啦。志伟，唔老佢讲，佢根本就唔会出。啊？唔饲家吃到出，难道讲嘛该都无好啊？反正母丢妹吃到哪处就抽诶。今年呢？心情唔好啦。志伟，你用的咯？来唔伫我迄亲阿妹么？阿妹迄工作了迄，那就唔是去寄养家庭，也去育幼院了。你阿妹聽說過真女啦？佢喺唔喺根本你冇上班啊？那唔知誒。是啦，快把针拿过来。妈，楼上小王找你哦。这样啊，那你要记得烧金呢。好好。你到底干嘛啦？我不是叫你不要来吗？爸去世了。什么时候？前几天。那你特别来告诉我这件事吗？爸去世以后，我可能会被送到寄养家庭或是育幼院。他之前不是自己有家里吗？你跟他那边住就好了。哎，秀兰，你怎么在这里啊？哎呀，帅哥，你今天怎么有空来找我啊？我想你呀。哎呀，人家会不好意思哎。你可以收养我吗？好啦，我会去找你啦。哎，那他们是谁啊？啊，他们是我的好朋友的小孩啦，家里刚好有事了，来找我帮忙了。哦，我不会给你添麻烦的。好啦，你先回去了，我会去找你了。哎，我先到店里等你哦，你要赶快来哦。好啦，你先上楼啦，叫小妹给你上酒，我等上来拜拜哦。先回去啦。你一定要来哦。也没可能係因為愛做事較無閒，故所無講嘛解。佢聽說過迄部學親你，佢係講無去親你，因聽講你長得親佢啊。那真因為做人嗎？喂，聽錯會啦，
也很鸟眉呢。周凤开，按你都要下来，知道吗？行吧？行吧？要懂简单啊，试一下呀。如何哈？明嘛？要付出很多年啊。来张某诶，做药给俺出。出？你爸做按久的都冇人讲过出的啊。我讲诶，你都吃都哪懂出？出？嘛咋讲诶？啊？我现在啊？谁神呐？压谁嘛个小神啊？哪张某诶压在烂匪除虫啦？烂？你还没喊我的烂。志飞，志飞，妈，哦，爸妹，你是帮忙？很忙。来，哦，把妹帶翻嚟幫你食。哦，你按叫好冇？很做的。你按收收，日日食幾好？好。爸妹，按住先。冇客氣啊！日食幾，放很少收，吼。好。你哋按叫好冇？冇。要買愛事情，冇客氣，老爸妹講，點冇？啲，爸妹，按住先。阿姨，请问秀兰在吗？你找秀兰哦？她昨天说要结婚离职了耶，也没说要嫁去哪里啦。我看80%是跟人家跑了哦，欠了很多钱也不还啦。啊，你找她到底是什么事啊？看你要不要留个电话什么的，有她消息我叫她跟你联络，你看好不好？哎，不要难过啦，长大再来，长大记得来呢，帅哥。呀，心用，
抓。干嘛？花很多时间呢。这是最香的吗？嗯，这个是限量的。有没有再香一点？阿楚吃饭嘞。侯姐姐饭了哦。刚刚看你不回答我，感觉你不太舒服。现在全新的，快坐快坐。坐了，快点。坐。好坐吗？你屁股不是长痔疮，好坐吗？舒服吗？舒不舒服？讲话啊。你离开幼儿园不久之后，就被我妈送去澳洲念书了。毕业后回到加卡达，到我舅舅公司工作。大概2個星期前，又被調回台灣。一早起眼離開香港發生嘅事情。驚咯！就安嘅。那是做嚟上班。一出來就做得啦。阿弟，應來現在。子肥，我以後當強嘅份你嘛，再係見本年。那个筷子要摆在碗的右边哦。你们这个杯子有没有检查啊？你们杯子有没有检查过？好了，我再跟你们讲话，杯子有没有检查过？有，为什么这个这样子？这个要换。这汤匙这样不行，这上面都有水渍啊，这上面不可以有水渍。汤匙要再检查一遍哦，这都要换，好不好？这个也不行嘛。顺细细可能有人食无啦，哪样事还无人食？当同啦，当唔同嘛？咩嘛啊贵啊？我做过很摩托太了嘛，怎么咩嚟啊？哈，冇干冇啥。太了嘛係鸟啊？nhà lấy hàng hai thay đôi mặt chung kìa. 哎呦，转就没来。佢转来啦，转来啊！转来啊！晴晴，手机为什么一直转语音信箱呢？
啊？没电了。没，慢，严重了，住口，严重了，请进啊！有没有看到？这就是啊，你爸爸为你准备的露天婚礼，你要的哦，对不对？你看看爸爸旗开几桌，这里面啊，我准备了12道菜，6样的汤，都是请我们全乡镇最有名的第1名的厨师来为你办的。除了菜色好没关系，后面是什么？就是这个，来，谁去了？哈哈，呀，诸位啊，爸爸让准备的晚上的歌舞秀，欢迎乡亲们点歌点到天亮都 OK 的，哈哈哈哈哈哈！样板做得不？啊？这就是我的露天婚礼吗？对呀。做得吗？做得，等我。大梅，嘿，啊，耀烟，小烟啊！变得很强啊！大梅，你喊他讲。哎呦，那有啦！啊，要嘿。不是肥。是肥哦。嗯。唔來捱精同本天呢？兄弟，抢有票也要彩票。喂，潘秀楚，你还马该意思啊？啊，马该意思，你去家己呢？新娘呢？新娘伫哪？哎，啲健康化妝唔迄款啊。两个喏。老吉他最久，阮記就啲嘅啦。來去看看。拜託啊。你好，我是小燕，东厂的同学。怎么啦？怎么在哭啊？在我妈妈的家乡，新娘子的眼泪是不吉祥的。可是好像在台湾，新娘子哭越多，娘家越旺哎。真的吗？那还真哭对了。你为什么会哭啊？你是小燕，对吧？你觉得幸福的定义是什么？幸福啊，就是执子之手，与子偕老。我在书上看来的啦。可是我自己还没找到那个人。我以为我可以跟我心爱的人一辈子在一起，但是我现在觉得我是大错特错。你这是新娘子的婚前症候群，正常的啦。我现在是想走走不掉，不走又不甘心。晴晴，婚姻对女人来讲是很重要的，有一丝丝的勉强都不可以哦。我原本以为我嫁一定和东强，但我现在后悔了。为什么？怎么了？因为他骗我。他骗你什么？其实他有杀过人，但他从来没有跟我讲过一字。杀人事件我也在场，跟何东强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可他爸爸说有。真的，跟他一点关系都没有。他当时只是热心帮助同学，结果自己反倒成了受害者。你现在也是帮他说话吗？晴晴，我说的是实话。你连自己要嫁的人都不相信了，我看你也不用嫁了，嫁了又不幸福。其实这2天我很难受，我每次到机场我又折回来，我真的是放不下何东强，但是我又不知道这样做是不是对的。晴晴啊，你看你自己，你才是骗子，你才在说谎。
你会从机场回来，表示你真的很爱何东强，你想嫁给他，你知道这个决定是对的。啊，别哭了，看妆都花了，我去帮你找些喝的吧。谢谢。搬到里面去啊，谢谢。哎，拿酒啊，人会电机哦。先讲2A啦。哦，毕业几点啊？上班。上班啊？是非嘞。其实你去人来天数接人啊。哦。样诶，以后无看到就上诶吧。青菜乱讲。讲笑。强。你怎么来了？我不能来啊。这场婚礼还是跟我借钱办的，我一定要来。哎，这酒你自己都不喝，你请别人喝，你够低级的了你。哎，你这样，小心！别走！来啦，你喝太多了啦。喂，今日請朋友啊，你講咩？魔術根本要醒入哦。哎，也唔係講日嘅時節啦，吼，你聽從嘅叫嗌，拜託，唔留其他做，婚禮結束之前都冇本期轉來哦。誒，今日根本就冇念到人喜酒嘅咩？哎，叫嗌啦，拜託啦。好啦，好，按住先哦。喲，誒，這有睇到咩？這到哪裡啊？哎呀，快嚟！我喺客廳見唔可以出現，希望一場婚禮哦，真見慘嘅啦。按你腳啊？佢當強啊！老狗我扮演啦，啊，快下，拜託啊！小月啊。你是？请问你是哪一位啊？这个床是我买的。哈？哎，等下你别摸，它很贵的。新娘子。对啊。前女友。前女友？黑兔，你有看到冇？冇咧，我真有睇你冇？冇可能啊！唔有我哋，挨條舊風班人家身體挨痛了嘅啦。何東強啊，是慘啲。佢安講嘅西門如何點點老一福聽咯？挨冇變心好啊！2-3年強下8年，做就冇 feel 啊！迄個切下上貴啦。feel？我去有 feel。冇 feel 就老人福聽咯。跟日本人冇 feel 離婚嘛？係。啊，我唔講啦。老西門咩都按用人，我父親太接應啦。有冇結婚？父母嘅接應？接應，講都很簡單啦。俺對萬年都唔是父母嘅批亂接應。何東強，你要按會拗吼，我結婚嘅人呢？講嚟，呢？係啊。既然議員咩冇因為唔過唔下去啊，佢結婚呢有4年嘅，呢？限啲嘅上條擺佢講唔出，3年嘅呢，迄唔咩去甲按痛苦，根本就係點呢？講乜點呢？人講乜點呢？一3年來。
那就电电门的，那就正面门开一切就不会出。安尼动电的嘛？无啦，歹势啦。可是你讲我烫超过的，歹势哦。啊，老唔讲，今回人太硬，无闹吵。生意老人请多上讲，当中念动多，唔得得到尊敬好。好啦，当歹势啦。安子谁哦？阿姨地都款。歹势哦。东强喜欢香草口味的烟丝，每次我们喝红酒，我都会帮他卷烟。他已经戒烟了，因为我不喜欢烟味。不好意思，请你离开这里。我喜欢。我喜欢他身上淡淡的烟草味。你知道他不能吃辣吗？他一吃辣就会拉肚子，而且他上厕所有一个怪癖，就是不管天气多冷，他一定要全身脱光光才上得出来，白痴。而且你不要太宠他，他这个人想要吃什么就一定要马上吃到，哪有这种事情啊？有一次我们开车，这次我们骑车到台中，就为了他少爷想吃一碗大面羹，够贪吃的。你讲这些做什么？我跟何东强在一起8年，8年。我能说的还不是这些。你不要再发酒疯了。谁没有谈过恋爱之前？我以前也有前男朋友啊。哈，如果你还要这样子发酒疯的话，请你给我出去。好，我会出去。他很怕看牙医，你要压着他去。因为他牙齿够了，他不会承认。我说够了。你又是谁啊？对，打搅一下，那个我有事情跟他讲，你跟我来一下。这场婚礼是跟我借钱办的。怎么可能？我跟何东强说好了，礼金一拿到。你就马上把钱还我。记得还啊！没事，插个嘴，插个嘴，不要管他。他到底有多少事情瞒着我？你还好吧？哎，还可以吗？我很开心。哎，你也太开心了吧？没事。终于出了一口怨气，很开心。他说我们个性不合，当初交往时怎么就没有个性不合？一个人不爱的时候，甜的都可以说成是苦的。那你干嘛借钱给他？让他开天窗不就好了？我就是好强，爱面子。何东强低声下气跟我借钱，我就终于觉得自己
没有那么可悲，那么悲惨，那么可怜。这钱，我是一定要借他，然后我还让所有人都知道何东强落魄到跟他前女友借钱办婚礼。小声一点。我还让所有人都知道何东强是一个骗子。我喺讲阿强嘅事情，我没有唔错。一种人就应该好好教训其他争错。没听错，连钱就唔是饭呢。不过我冇想到佢會跌死啊！因為一味嘅意外，我才會吃你飯。